贾静雯和杨佑宁27日合体一起出席珠宝活动。说起上周刚落幕的金钟奖，杨佑宁哭哭错失两项大奖，得奖前辈立马说出最暖心的话：安慰他这么优秀，干嘛要安慰他？他每一年都会入围，每一年你有可能都会得奖，所以就只是等而已啊。说好不提的。后来才发现你那天吃的那个杯。对啊，好幽默。我其实就是那时候我一直分给旁边的人啊，然后吃，大家都吃得很开心，突然就有人说那个哎望梅止渴，我直接真的我在现场就跟大家道歉，我说不好意思，刚才都分给你们吃了，真的不好意思，然后就是马上转头跟我的那个化妆师说，下次带粽子不要带梅子。对啊，他给了我一个拥抱。上面的家庭在小放闪，但贾修一家就不一样了。日前贾静雯才被老公爆料很担心女儿 Angel 最近狂晒辣照，今天他本人就亲自出来回应啦。我都没有这样打扮，他为什么可以这样打扮？所以我今天穿的有没有？我觉得 OK 啦，我觉得年轻嘛，年轻大家都会有自己想要 show off 的地方，我觉得很 OK。我有会不会担心之后有一天孩子长大？他把它包成粽子吧。对，没有，他5岁之前都还是可以穿比基尼了。你很过分。其实我觉得关于女儿的教养或者是打扮，我觉得妈妈比我更懂啊。对，所以交给妈妈就好了。对，我可能只有在旁边碎念的部分。对，平常静雯姐是碎念的还是老公是碎念的？感觉是修欸。我也觉得。对啊，妈妈跟女儿都是属于比较站在同一阵线的。尤其修那么像教官，还有很多的规定，很多的规范，很多的原则，但是可能常被我们几个女生就会打破这样。会想说请妈妈当中间人？有啊，他们有什么就是妈妈去跟爸爸讲，妈妈去跟爸爸讲，这样会有用吗？没有什么用啊。就都管啊。修果然是演艺圈著名的教官爸爸之一啊。